恭喜恭喜你了！配合我们工作，下次还有机会。 Merci. 你的太傅。啊。穆老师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没想到会在这儿碰到你。我本来以为今天只有我一个人配音呢。是啊。我也不知道怎么了。 他们临时安排成我们两个人一起配音，还真是巧、啊。那穆老师，我们进去吧。哦，进去吧。 呃，不好意思啊，麻烦二位不要有身体接触，这样会有摩擦声。谢谢。不好意思啊，导演。不好意思啊，导演。好,啊、导演好，我们再来一个。重新来一次。 这些年，你过得好吗？锦儿在婚后三月便去世了。后来我收了名义子，其名木泽，现在已经长大成人了。木泽对你好吗？敬我如亲父。呃。 导演，不好意思，我觉得现在的状态跟情绪和那时候我们在现场拍的有一些、呃、差蛮多的，我们要不要还是抱在一起？啊、哦，这样不行啊，这个会影响效果。咱们尽量把情感带入到语言表达当中，OK 吗？好。好的，导演。好，谢谢。 念完这一句，就真的要和影帝说再见了。又或许，是再也不见。沐泽，对你好。吗？ 导演，不好意思，我觉得我们的情绪跟之前有些不接，要不我们再重新来一条好？OK，好我们再来一次。这些年，你过得好吗？导演，不好意思，嗓子有点哑，我喝点水。 再来一次。木泽，对你好吗？我想去个洗手间。哎，导演，我刚才瞟了两个字。哎，导演，不好意思，提醒我一下，下一句是什么来着？请不木泽，敬我如亲父。情绪不够饱满导，导演。导演，呃，情绪太投入了，我能擤一下鼻涕吗？不愧是影帝啊，还真较真啊。 好。